每天分享一款黑科技软件第2期，今天要分享的是，它是一款完全免费的本地文件处理工具，解压即用且无广，有 Word、Excel、PPT、PDF、EPUB、HTML 等几十种上百个功能。别看的界面有点潦草，但是这个软件作者花费了2年半才制作出来，功能非常强大。例如，我们平时各大软件都收费的功能 PDF 转 Word， 上传文件点击转换，1秒就转换完了，效果也非常完美，与原文件一致。还有其他多个功能，而且这个工具是本地转换的，无需联网，完全隔绝了文件隐私泄露的风险，非常的完美。如何获取？因为本视频同步发布不同平台，可以详见视频简介或者评论区或主页哦。实在不行，直接找我要即可。好了，本期视频也到尾声了，我是知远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软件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哦。关注我，持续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